来到这个杭州的半山国家森林公园，然后拍一点旅拍的小节目，顺便呢测试一下手上的几个镜头和设备哦。走吧，这个公园还是挺大的哦，看看今天能逛多少吧。慢慢的往山上走吧。我们慢慢的接近了山顶。你知道吗？喜欢爬山的人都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干什么事情都不太服输。爬山，看到山就一定要爬一下，爬呢就一定要爬到顶，就是这样。继续走吧。翠峰阁。这里就可以基本俯瞰整个杭州的城北。我们拍一段延时看看效果。咱们再往上爬，争取到山顶。到达了山顶的望城阁了。杭州晨曦的风光适合拍延时，我们先把手机架起来。手机相机选择更多延时摄影，大概设置一下录像的分辨率。物体移动速度越慢呢，我们可以选择越高的倍率。比如像今天的云风吹的云移动的速度很快，所以我们选择较低倍率的30倍或者60倍就差不多。选择好以后呢，我们点击快门开始拍摄。拍摄这种晴天的云彩移动，基本上20分钟左右就差不多了。我们看一下效果。OK， 那接下去就准备下山了。今天呢，爬了山减了肥，和大家一起学习了用手机拍摄延时摄影的方法。那我是摄影师燕，我们下期的摄影教程和旅拍 vlog 再见了。